阿西，好久不见，几天没看着你了？六天喽，好想你哟。你想没想我哟？哥，找小伙伴去，走，走吧。小乖孩，走了。西马酱，中午好。你打扰你睡觉啦。和谐的画面，哎呦，太温馨了！暖哥哥，一直贴脑门，这暖哥哥。这几天没见着你，你瘦了没？有没有人给你好吃的？给呀，给就行。还担心呢？快点快点瘦啊！行吧，酱。哎呀，又对脑门了，真棒啊！哎呀，这稀罕的嘞！嘎西，我回来喽！西马扎，我在这里哟。今天他们两个没有像平时那样，叫得很厉害。应该呢，我没来之前，他们吃过饭了。嘎西，范范啊，西马扎，啊范范啊，我们范范喽。嘎西。你在那儿藏吧啥呢？那里有宝藏啊！哎呀，大哥哥，你也撒娇的肚皮，太乖了。但是呢，我不可以摸他的脚脚，他就会生气抓我。然后西马强也跟来了，一起晒太阳。今天的天气也非常好，特别暖和。现在在这晒太阳，我要回家喽。我们明天见。都不搭理我。你看嘎西的眼睛都成线了，一条缝。西马酱，我们明天见了。